小猴子的新邻居。小猴子家附近搬来一个新邻居。白天，小猴子去敲了敲新邻居的门，可是没人答应。小公鸡，请你帮我看一看，新邻居在忙什么？我从没见过他。大袋熊，请你帮我瞧一瞧，新邻居长什么样？他又圆又小，身上长着刺。小兔子，请你帮我问一问，新邻居什么时候才有空？他只在晚上出现。今晚，我去见一见我的新邻居吧。咚咚咚，门开了。呀，是小刺猬。亲爱的邻居，这是我亲手摘的樱花，请你和我一起玩吧。